巴斯在同龄人之中一直是最调皮的那个，对于自己儿子的行为，老父亲侯默也不打算惯着。就当他准备怒吼时，却意外发现一旁的美女正看着自己。下一刻，原本骂人的话瞬间变成了关心的问候。看着如此温馨的一幕，女人来到侯默身边夸赞道 What a lucky little boy to get a trip to the park with his grandpa. 听到这话，侯默气得差点哮喘发作。看着侯默状态不佳，女人连忙向周围寻求救援。可这一句话彻底将侯默激怒，当场将女人骂走。虽然女人离去，但她的话就像一柄利刃，狠狠地扎进了侯默的内心。为了证明自己不老，侯默画出一幅自画像，用来澄清自己的年龄。可这依旧抹除不了侯默心中的痛。无奈之下，侯默决定借助美食驱赶内心的阴霾。等他来到食堂，发现同事们手中全都拿着新款甜甜圈。看着种类如此多的美食，侯默迫不及待地跑向外卖盒子。可等他打开后，里面早已空空如也。多人美食如同杀人父母。侯默顿时转身看向莱尼，在得知是研讨会的人带来的后，侯默大闹研讨会，面对气势凌人